我现在在一个很黑很黑的产业道路，那现在呢，我的眼睛基本上跟荧幕是一样，就是只看得到天空，然后地上很黑，因为没有任何的路灯。那我们现在要把小阿鲁打开。好，给大家看一下发动之后，哦，赞啦！大家好，我是阿昌。我今天呢要来帮我的小阿鲁换大灯。那厂商寄过来的箱子呢，就是用派克龙的箱子，好不好？所以它不是机油，它是一颗大灯。那小阿鲁呢，在一般的通勤的时候，其实大灯是蛮暗的，应该很多车友都是困扰。那虽然我现在小阿鲁是拿去赛道练习居多，但是通勤的时候还是会骑，好不好？所以亮度也是很重要。那我现在打开给大家看一下。然后我们等一下会自己呢把它 DIY 上去，所以我的手套跟工具组都准备好了。等一下应该花几个小时的时间拆装车壳跟大灯。呆呆创意设计的这个大灯呢，蛮简单的，就是他们已经都把它处理好了，所以呢，你只需要把它安装上去。对，但大部分应该就是比较少会 DIY 啦，除非说你喜欢 DIY 的人。OK， 哦，就是这个，这颗长得跟原厂的一模一样。对，所以我们等一下就是把原厂的拆下来，然后把这一颗装上去，线插一插就搞定了。那据说他们的亮度是提升四倍。对，那我是还没看过实际的效果，所以等拆装完我们再实际测试。费了一番功夫把两边的侧壳都拆下来了，然后现在因为之前我自己蛮常拆车壳的，但是大灯没拆过，所以我现在看一下怎么拆，应该蛮简单的，应该就是把一些固定的地方拆掉，然后线拔掉插上去就可以了。然后我现在看到的是这边，这个是插那个主电的地方，所以我等一下应该就是把这些螺丝拆掉，然后线拔掉再拆装。OK， 继续动工。终于拆下来，那就今天进度到这边，等一下先去睡觉。差点喷飞出去。我右边这右手边这一颗是等一下要装上去的，改过的。啊，左边这是刚刚拆下来原厂的。它这个其实里面已经改过了，我觉得里面他们已经改过了，所以亮度会比较亮。然后样式就是完全原厂的，所以其实如果要自己 DIY 拆装，说实话也不难，只是就要像这样，全部把你的小老婆裸体拆光光。OK。那我们现在就是把新的大灯换上去，然后再把车壳装回去。我现在把那个新的大灯装上去，然后先发动给大家看一下亮度。OK， 这是新的，然后我再换回原厂给大家看一下。OK， 把它换回原厂给大家看一下。这一颗是原本原厂的。那这是原本的，然后远灯、近灯、远灯。
近灯。OK。好，不过我刚看那个改装的这个灯，感觉打得比较高，因为原厂的灯打得比较低。那实际上我们就等我等一下换完，那我会再找另外一台小阿鲁，我们在路上的时候再开灯给大家看一下。那我现在就把改装的换上去，然后车壳锁回去了。我们昨天把我的小阿鲁的大灯终于换掉了，就是换好改装版的。然后有一个没跟大家讲到，改装版的这个大灯啊，它是凹版的，所以侧面看的话，跟原本原厂的小阿鲁的形状差蛮多的。因为原本台湾版本小阿鲁的大灯是侧面看是蛮圆弧的，比较没有那么锐利。那改装版的这个凹版呢，算是线条感变更锐利、更帅一点这样。好，然后大家应该很好奇，为什么我的小阿鲁旁边又多了一台黑色的小阿鲁，而且它这台机改了很多粉红色的东西，很可爱。感谢我们的邻居，对，因为我们某一天发现我们地下室多了一台这可爱的小阿鲁，对，然后发现是邻居牵行车之类的，我们要测试一下大灯嘛，刚好他有原厂的，所以就拜托他可不可以跟他借一下车啊，他人也很好，就借我们，所以我们等一下就用我的改装的大灯还有原厂的大灯测试一下亮度给大家看一下。好，那我们室内先试一下，等一下再去外面的巷子试。好，那我们现在先发动一下原厂的，给大家看一下大灯，好不好？现在大家看到那个墙壁的感觉是目前原厂的小阿鲁的大灯的亮度还有范围，然后现在是近灯，那我们切一下远灯给大家看一下。 OK， 这个是远灯，原厂的远灯的亮度。好，那近灯，好，再一次，然后远灯可以哦。好，那我们车子先一样给它发着。好，那现在呢，我来发我的这台，把距离先调到一样。好，换完这个凹灯版的大灯之后 ，OK， 亮度是真的差蛮多的啦。目前这台，我这台是近灯的状态，然后远灯、近灯、远灯 ，OK， 然后我把我这台先关掉，亮度真的是蛮有感觉的。好，那我们等一下上去上面的巷子试一下，给大家看一下。我影片里面有跟大家提到说，我觉得换完这个呆呆创意的强光大灯组，它的照射角度有点偏高，因为原本大灯的这个出厂的照射角度呢，其实都是有一个统一规范的，所以出厂的时候，如果你觉得有一点打鸟偏高的话，在大灯的后方有一个地方可以调，它是长得有点齿轮状的。那我们现在要来调这个大灯，让它的照射角度呢不要打那么高，可以像我们影片前面带到的，像是原厂那样子的照射角度，就是角度会比较低一点，会比较不会打鸟，也比较不会打到人家的，刺到人家的眼睛。好，那调整的位置呢，就是在大灯后方的这个地方，好，下面我们这样看过去，应该是这个，好，就是我现在手指的这个地方，它是长得有点齿轮状的那种感觉，那个地方你去拨动它，就可以去调你大灯照射的角度。我们现在把车子摆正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已经把角度调低了之后的照明。那我们等一下去试骑一段，等一下去路上骑一段。然后当然你调完，建议就是在路上骑一骑，骑完之后看一下照射的角度是不是
太近或太远再做调整。反正调整方法就是刚刚那个地方，用一个东西去波动那个很像齿轮的地方，你就可以调整那个大灯的照射角度。我们刚刚本来想说要在上面的巷子拍，可是怕吵到别人，所以我们现在来到附近的一个停车场，比较安静，比较不会怕吵到别人这样。好，那其实这个测试也很简单，跟刚刚地下室有点像，但是这个就是外面的道路街道嘛。然后我现在一样是发动，给大家看一下原厂小阿鲁的大灯的亮度。OK， 就是目前大家看到的这样，这个亮度，目前是近灯，然后远灯，远灯，然后近灯，远灯。OK， 好，现在这个是小阿鲁原厂的大灯亮度。好，那我这边先关掉，我们来看一下装完凹灯板的亮度。OK， 亮度是真的提升很多，而且照射范围呢看起来变得更广。对，那现在这个也是近灯的状态，然后远灯、近灯、远灯。OK， 所以呢，这个测试呢，就是很简单就看出来了嘛。凹灯板的亮度真的是提升了很多。然后，如果你对小阿鲁，因为小阿鲁的大灯亮度，说实在是蛮多人觉得真的很不够亮。像我之前自己出去骑也是常常觉得不够亮。那如果你想提升这个亮度的部分，可以考虑看看这一组凹灯板的大灯。一般的夜跑，对，就是山上郊区什么的，其实这样打下去，它的扩散范围还有它的远度跟亮度提升，我觉得还不错。所以如果你是常常有在夜跑的朋友，可以考虑看看呆呆创意的这组大灯组。那个画面我再放在影片里面。好，那最后还是感谢一下我们的邻居，好吧，我们的好邻居借我一下这台。OK， 那我们现在就把车骑出去。